取的是和上天互通生息的意思。这三根柱子象征春夏秋冬四季，围绕龙颈部的是十二根红色的柱子，像金柱。十二根金柱象征一年的十二季，还有十二柱子是最外层与门窗相连屋檐下面的檐柱，它象征一天的十二个时辰。周外两圈柱子相加，共二十四根，表示二十四节气。再加上四根龙颈柱，共二十八根，象征二十八星宿。现在咱们看一下殿内布陈，它是根据史料记载，恢复清朝咸丰年间的历史原貌。殿内正中央供奉的是皇天上帝的神本，上面用满汉两种文字书写，表示满汉加亲。东西两座石台上供奉的是清朝前八代皇帝的牌位，从爱新觉罗努尔哈赤到爱新觉罗仁宁，也就是道光皇帝。用皇帝祖先来配祀，体现古人敬天尊祖思想。每一个牌位前都有一个黑色弄案，叫做颠斗案。颠斗是祭器的名称，里面盛放有书籍稻粮、真理造诣的贡品，象征五谷非常丰盛。供案前的方形容器叫做祖，里面盛放的是牺牲。牺牲是当时祭祀等级最高的一种祭品，所以在挑选上是十分严格的。它必须头脚端正，体格健壮，体无杂色，且牛角大小不能超过参见大小。当小牛犊被宰杀后，要掏去五脏清洗干净，祭祀时浇上肉汁，以时间疏气司仪。每年正月上新日，执事人员将皇天上帝及列祖列宗的牌位从皇前殿送到祈念殿内。皇帝在聚福台更衣后，身着藏蓝色的祭服进入祈念殿，跪在黑色拜殿上，向着皇天上帝列祖列宗的牌位行三跪九叩大礼，为万民祈求一年的风调顺、五谷丰登和国泰民安。好了，祈念殿的情况为您介绍到这里，感谢您光临。